要解开那个门，所以我们就观众就会跟着他走完一些秘密。锅碗瓢盆什么的，全部都要去考究到，让他有点仿欧洲的一个风格。下刀精准一点，然后做了就用力做，就不要去想太多，就专心做好。所以他是在友情跟爱情部分都有一点缺乏这样。然后他的我们年纪我们设定他是23岁的一个学生。这是一个挫折之后永远记得会像伸手拥抱上帝的海手草女孩。控杆的话一样哈，你们这边稍微注意一下去。对，总共有3条线，另外一个是接主角的麦克风。那我如果在这边的地方再拉起来，我就可以有可以组成什么样的效果？构图出来之后，灯光组才有办法来看说我光要怎么用。那当然在比较精密的这个工作之下，照说我们到现场来，应该是都已经清清楚楚，大家都知道，好，现在要拍哪一颗镜头，什么 size， 所以会有什么东西，哦。就如果是摄影大哥，你就站在那个地方吧。回来是一个普平凡。太小声，这个录音录不到。当我来到这个营会，第一天晚上开始讨论剧本，然后呢，很多意见，很多好的想法，很多好的构思都是好的，但是如何把这些东西好的东西放在一起，成为更好的，这才是一个技巧。思绪来多了一些音符，然后开始乱，开始觉得为什么我的生活是这样子，然后开始脏。我们这一组发生的就是我们最不希望发生的事情，就是我们的相机摔坏了。当当。但是呢，我们却还是非常的冷静的来处理这件事情。没错。对啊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发生的时候，其实真的是空气凝结成一片。对，因为本来大家都很欢乐的，忽然间那件事情，然后又是在半夜。而且导演非常得意，尾巴翘起来说啊，我们终于拍完了，结果，啪。对，因为昨天有一个非常不好的印象，就是毁了自己也毁了大家的气氛，真的是啊，就是很怕旧事重演。昨天整个睡觉都在想啊，很棒，我觉得他们都很专业啦，那虽然有一些小意外，可是这个大家还是拿出非常专业的态度。你看，可能没有一组的导演可以像我这么轻松坐在这边，对，跟其他人聊天打屁。你看他们自己全部都忙成这样工作着。我们连邀请卡也要很专业的制作一下。哈利路亚！神的大能实在丰富，时时与我们同在。阿们。在这个营会之前呢，我非常迷惘，因为我不知道我出社会之后我可以做怎样的工作。因为我是读行销又读设计，但是我不喜欢一直在动，就是只创意发想，但是不做。然后我不喜欢一直坐在电脑面前，所以其实我很好奇，我到底出社会能够做什么？那其实。我就一直跟神 argue 啊，说，你到底要给我做什么工作？你可以给我一点讯息。然后就这样过了很久，这个祷告啊，这个就是这个那个问题啊，就上帝也没有直接就出现说你做什么这样，他没有跟我讲。但是呢，就有一天，山鲁他就突然发了一个讯息给我，就是这个营会的讯息。他平常不密我的哦。
就突然这样密我，然后我就想说，这是什么？我看，居然是影像营，我还蛮有兴趣的。可是我一看，天哪，报名费居然要3400，这我每天都在吃50块一餐的人，我怎么去付3400的报名费？我说神啊，你这是跟我开玩笑吗？你又要我参加，然后又给我那么高的价钱，你这到底是要怎样？然后我就很想参加，然后我就一直祷告。然后之后我想说，好，那反正就很想参加，然后就用 Facebook 抒发一下心情，然后就贴上 Facebook， 然后就说好想参加营会啊，这个营会感觉好棒。然后就哈利路亚，居然有人资助我3400的报名费，感谢神，哈利路亚。当下其实我非常的压抑，说居然会有人想要资助我去参加一个营会，其实我有点吓可。他是其实资助我的，就是在燕巢的牧师，那他资助我这个费用，然后他说你就去，就安安心心的去。那我就很开心啊，我去到那边，我就想说好，那我一定要好好来参与这个活动，所以我整个大发热心，就是在那个营会当中。那一开始去到那边，刚才大家其实就看到，就是他们会给我们一个经文，然后我们就要开始去想说，我们到底要做些什么事情。那我们要怎么样拍影片，就从零开始做。那每一个团队里面都会有一个全职导演，他是真的导演，就是你们刚才看到的那个导演啊。他现在所拍的就是那个一手大世界的广告，就是他拍的，还有很多很多知名的广告都是他拍的。那我们就在这个过程，其实我们这一组也很棒，就是有很漂亮的女主角，然后有很帅的男主角，然后也有很专业的人，就是大家都很全心都在投入拍这个影片。那在这个开心过程当中，总是有一点点小失落。因为我们的相机摔坏了，当下我们每一个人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因为那一台要20万，我们每一个人心纠结在一起。大家其实可以看到，大家脸都僵成一片，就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而且最恐怖的是，主要的元凶是我。我说。神啊，你给我3400块来参加这个营会，居然要我赔20万！我说神啊，你这个玩笑开太大了吧？我一出社会我就要赔20万，这个我无法接受我说神啊，你可不可以？要么你就直接就是来解决下来好不好？你下来解决这件事情。当然，上帝没有鸟我，因为这。有一点太无理了，但是神在我睡之前，我安静在神的面前，我向神忏悔说：神啊，真的很对不起，是我自己的粗心大意，是我疏忽了去照顾那一台相机，所以相机摔在地上。但是恳求你来带领我这件事情，我不知道我要怎么样处理，但是。你让我可以继续跟大家好好的把这片影片拍成功。那神当下只给我一个意念，他跟我讲说：睡觉。他跟我讲说：你就安心睡吧，不要担心，因为一切都在我的手中。那我就抱着一个还是有点忐忑不安的心情就睡觉。那其实多次醒来，那隔一天，神真的就在那个祷告当中应允我，他说让我安心的睡吧。隔一天起来，感谢神，居然也有人帮我补偿了那20万，哈利路亚！又有一台新的相机放到我的手中。差点尖叫出来说：“你拿去，我不动的。”我跟我的组员说：“你保管，今天我一整天我不碰相机。”我太又兴奋，然后又紧张又害怕。那感谢神，他真的是一个丰丰富富的神。他在我的
不足里面，他满满的加添。当天我们拍完影片之后，我们努力的剪出那一部影片，隔一天播放。之后评审们就是所有的导演，他们都下来评所有的影片，然后感谢神，我们这一组得到了最佳音乐奖跟最佳导演奖。哈利路亚！神的恩典真的是丰丰富富的，因为到了后来，我不但不用需要去付这一笔赔偿这一笔20万，神还让我有机会去到了刚才那位导演的工作室，他让我去那边实习2个月，他让我在那里认识了这个环境，让我在那个当中我有这样的资历，也许我以后我就可以去做影视媒体的工作。但是我也向神说，神啊，我感谢你这一切的赏赐，但是我要将我未来所得到的都奉献上给你，所以我就在我的奖杯上面写40万。我说我这笔40万，我如果真的赚到了第一笔40万，我就要奉献给办营会的这个机构。所以感谢神，他真的是丰丰富富、实实在在。那我们将荣耀一切归给神，哈利路亚。